我给你们大家听一下 P1 解锁键的声音和 G-Wagon， 你们大家看多么相似。这是一台 P1 神车，这解锁键的声音真的是2015年迈凯伦 P1， 就是火山红、火山橙这个颜色，在灯光下太美了。然后前面这么凶狠的笑脸，你们大家有没有感觉很邪恶？这张脸就是告诉你，我跑得很快，我也很贵啊！这个散热，然后还有上面这个进气口 carbon fiber， 一直连到后面这碳纤维的机舱盖里面。所有你大家能想到的空气动力学，在这上面也展示的淋漓尽致。然后这应该没看错，钛合金的排气，这张大嘴，这样伸进去摸一摸，你感受一下你的温度。这是我见过在开启赛道模式后最低的一台车。这碳纤维就马上拖地了，还有3指你就拖了地了。然后我看车架车身里面这个碳纤维纹路，你看和外面这些完全不一样，是在同一片上，这两面的碳纤维质感都不一样。然后这里面迈凯伦橙色，配上外面这个火山橙，这里面它发现这么纤细，这个位置随着你人的走线妖娆。这个屏幕稍微有点过时，有点老气。然后我绕了一圈，你们大家看，就是我也不知道加油口在哪里，这个应该是充电的，那应该这个就是加油的地方。这个油电混合太帅了。